扶老弟，一朝书桓贫困起，不也照起庙让起。无父无君无法纪，为非作歹有天必，修得大圣皆佛力，邪风一死也惊奇。哪知不测其祸，岂担心那黄毛孽畜再回击。寻凡不死好得意，复兴后死却成谜。小施主来此的目的，老衲多少猜到几许。心急吃不着热面皮，暂且助你一臂之力。小心上路，再落得一身窟窿，可没人救。天之下，父子君臣纲纪伦常规矩天理，哪个说了才算，哪个放任不管。你瞧那鼠辈到江人情，他怎么就落得个子王赴汤死不寒。瞧不开，神风奇术比日月，三位妙法张三海。要想接那黄毛鼠精，必须要得心不口令，一个不够凑一双。那孙乱父母不死也得杀，今天即使缺无力，大圣铁棚遭虎欺，强盗姐姐黄不避，时候是你不是你。小施主筋骨清奇，正相应着铜头铁臂。且慢走，且慢走，再走怕你眼无疼。甭急，甭急。哎呀，好灵，好灵啊！亏得我一直存着，算是找着正主了。
莫强求，方便法门归解愁。旁人以为西海翁做到旁门不容领。孽徒啊孽徒，你投二郎心法，夺大圣根器，还要师父的脑袋，就为在这黄风谷底一时快活？阿弥陀佛，小施主，老衲乃是小须弥山之主，法号灵吉，也是这蜀妖的看管之人。大圣陨后，六根不灭，散落到了世间。这贼鼠私下寻得其中一根，因自身修为有限，难以炼化，于是生了歹心。我不慎中了他暗算，连头颅也被他一并割去，做了存放根器、修炼邪法的容器，连带黄风岭再次生灵涂炭，我之罪也。此番重回大道，全赖施主智勇无双。这世上应只有施主一人有资格保全此物，来吧，替我收好它。